谢谢你，谢谢你，肌肉男。大肌肉男说谁这么有福气呀？我的天！第3集啥时候放？第3集等着吧。第3集我们电脑坏了，没时间剪。明天等电脑来了，我们就开始剪。等一等啊。电脑屏碎了。你像我在被子里的舒服，胡子也白了，其实那儿也白了。刀在健身，是的，他去健身了。35岁不算大叔吗？36了我都。练上袜的人，谢谢你的关注，谢谢你的粉丝灯牌。好沧桑，30多岁的人不都沧桑吗？30多岁的人还长得那么年轻的，我觉得那就是命好。因为他健身了，我没啥事儿，有直播玩。啥时候更新啊？我们明天买的那个显示屏就到了，然后我们就开始剪。那个显示屏今天坏了，电脑用不了，然后就买了一个显示屏，明天就到了。35岁就有白头发，十几岁的也有白头发呀。现剪的，对，都是现剪的。我14岁同学就有白头发。不染回去吗？偶尔我会染，但是就是因为它白的太快了。就男生的头发，它真是染完了之后，就是大概半个月它就长出来了。看完电影没吃饭，然后他去健身去了。你10岁就有，是不是？白头这个话题不聊了啊，太无聊了。觉得白头是个新鲜事，就可见你生活当中太空白了。活得特有激情活力，没有。我是低能量的人，阿瓦拉是高能量的人，我是低能量的人。就可能我是会给自己找目标的人，但是我是那种做事情可能比较低能量啊。我在你关注，谢谢你的关注，我在你左右。今天电影咋样？好看就今天这个电影，就是老式的电影，它没有太多的那个立意的东西。立意你们知道是什么意思吧？就它没有太多的那种就是想传达的内容，它纯粹的就是武侠片。然后武侠片，然后他又把每个配角表现得非常的丰富，这也还是
传统意义上就是老一辈的那个武侠片的感觉啊。但他的文戏演的不是特别好，因为他们都是武打动作那个明星嘛，所以他们文戏都很差，但是他导演剪得好，就是藏拙嘛。但每个配角都很精彩，所以看着就是有一种看葫芦娃的感觉，电影还是值得大家去看的啊。绿豆一共14集，像那个标人，吴京的那个标人，值得大家去看的。我这个便宜30多块钱一张票。没有啊，还有别人。我就觉得说，我喜欢看的电影就是很简单，就是你不要教育人，我讨厌教育人的东西。一个电影，你让我教育我，然后让我明白一些道理，除非你这个故事特别贴合我，我愿意听教育。但是有一些电影吧，它就臭矫情，我看多了这种电影，我就不喜欢，看完电影被教育，现在，这种特别直白的武侠动作片其实很少了。我没看《飞驰人生》，因为《飞驰人生2》我不喜欢，1、2我都没看。我看了《飞驰人生2》，我觉得我好像看了，但是不好看，就没看了。但听说3很好看。听说2不好看，我就没看。有没有特别想看的？就是标人，我其实最想看的是标人，看了。还不错。别墅写的熊狸的名字，我别墅为什么写他的名字？我不追剧，我现在没有耐心去看剧，我一般都是看那种解析。我就看解析就好了，很少去看那个一部片子之类的。我觉得追电视剧可能不是这个年代该去做的事儿了，就快节奏的去看。现在能让我去追剧的《武林外传》吧，因为《武林外传》的节奏特别快，你必须得看嘛。经讲解你是有点太快了啊。就是《甄嬛传》，我现在也没耐心去看了。对，《武林外传》我是会追看的，对，这你的疑问其实，这个波西塔诺，我的疑问跟你的一样，就我觉得导演就是故意的给谢霆锋一个角色，但是就有点给他
这个戏份就有点不搭了。和他有点不搭，就你们没觉得，就是你们看过标人的，你们有没有觉得说，哎，配角都很精彩，然后配角的戏份都挺多的，他没有像一般的那种主角啊，他没有像一般的主角，就是说，哎，那个主角有一大段戏，然后配角就是配合他的，没有，对啊，谢霆锋本来是为了找那个野种的，但是呢，他找到了野种，然后他不把野种抓走，然后带着这个野种来找那个吴京来了，就是说不通嘛。而且当时你为了救你兄弟，害死了你的同事们，结果你现在同事们死了，你归结到是你兄弟的问题。请问你决定放掉你兄弟的时候，间接的害死了你的同事，这件事情不是吴京让你做的呀？这明明是他把他的同事们害死的，然后他现在要让吴京回去交代。我不太懂，就是他在执念什么。然后最后一幕就是那个谢霆锋临死之前被打败了嘛，然后死了之前就说啊，我这回不追你了，你可以走了。他就好比就是说，就是他有点表，这你死了，然后又卖了个乖那种感觉。就他这个人物就是真的是啊。标人案哦，要讲啊。但其实我觉得有一些配角死的就特别奇怪，就比如说那个大韩辛可汗，他的那三四个打手，感觉都挺厉害的，但是都死了，然后感觉都是那个小配角，结果没几个正脸就死了。但是于适真的太出彩了，有点抢戏了。但真的这个角色和他的演技啊，包括整体的都非常合适啊，挺好的。所以我觉得于适真的是资源很好，自己也争气啊。谢谢这个包子的粉丝灯牌。嗑瓜子不会怕上火，我嗑瓜子不上火，我不知道为什么有人嗑瓜子会上火。我嗑瓜子不上火。谢谢时光望海的粉丝灯牌。大家新年快乐啊！
谢谢84光年加入粉丝灯牌，加入粉丝团。谢谢长风大侠。我的所知，粉丝团感觉就是固定在10600吧。标人好看吗？还行，8.2吧，8.4吧，8.4。好好拍部电影，拍部电影干嘛？拍电影有什么用吗？为什么我要拍部电影呢？说说你们的理由。你们觉得拍电影有什么好处吗？你说的那个是粤语版啊。我很有才华，然后要拍电影。我很有才华，我为什么不可以拍剧，然后要拍电影呢？就说说你的观点。谢谢888的关注。精力很充沛，我现在精力不充沛，没办法，等会儿我要接对象，他去健身去了。我现在如果不直播的话，等会儿我就困了我就接不了他了。电影更有影响力，为什么电影更有影响力呢？说说你的观点。为什么电影就一定要有影响力，然后电视剧没有影响力呢？她那么壮，她是个小女生。没有，她就是想啥时候健身就啥时候健身。因为白天健身房人多呀，晚上人少。你更喜欢看电视剧？电视剧有的长的，最后就看不了了啊。谢苗在那边应该也没啥太大的那个啥吧，没太大的那个影响力吧。他就算去了也没太大的影响力。你要说那个那谁还差不多，曹骏还差不多，谢苗不行。东北警察故事3，那你看，听起来就是直男的故事。
这身健身去了，迂回123。南方偏多吧？没去考察过，没去观察这个。没兰花指哦，谁兰花指啊？这个鹏哥，你身边有那个吃瓜的兰花指的吗？你身边人好母哦。那想看演戏，我这直播我也不是在演戏，直播跟演戏还是有区别的啊。没去吃泰尔，主播34，我36。35，91年的。谢谢文波粉，你这字念文还是粉呢？谢谢图迷，图迷还是图迷啊？谢谢你的粉丝灯牌。一个人，谁比谁美丽？谢谢开心每一天。大家半夜都不睡觉啊？穿的有点成熟啊，穿啥呢？这啥成熟？你啥时候要拍新剧啊？我们不拍新剧啊，我们是那个现在正在播一播。睡不着，为什么睡不着？夜班生哦。刚要睡了，看你直播又在看了。你可以把手机放在旁边，然后听我说话就好了。半夜你不开灯看直播的话，眼睛会非常痛。我现在就是散光，就是因为半夜的时候不开灯看手机看的，然后再加上那个躺着看手机，那个是绝对散光，而且视力会急剧下降啊！不要学习我啊！焦虑啊，说说你的焦虑，你说说你多大年纪，然后为什么会焦虑呢？感觉年纪不大。还招龙套吗？不招，我们从来不招龙套，因为我们拍戏都是在本地找。23岁为什么焦虑啊？家里逼婚了，还是刚毕业对未来比较困惑，还是爱上直男？哪一个？对未来比较困惑？家里催婚，23岁家里催婚，你家里有点闲的。
这是我见过催婚的，我没见过23岁催婚的。我觉得越早催婚的家庭可能越，我说的严重一点啊，有点无知。这是一个孩子23岁就开始催婚，我觉得纯是就是没事儿闲的，就他们太空闲了，然后就把这个事儿管到你身上了。绿豆一共12集吗？一共14集。农村里那怪不得。哈，我就要睡了，你睡吧，老人家。观海听潮大哥老人，听这名字，我觉得观海听潮就大概得有45左右了。我每次拿这个观海听潮的年纪说事儿。散光400多度啊，哦，那你就尽量就把眼睛焊在那个焊在脸上嘛。催婚最主要的原因，你看农村家庭啊，我觉得催婚最好解决方式就是自己变得有钱，然后让他们管不了你。就是我觉得人一旦有钱了，就是有话语权了，他们就不会按照自己的思想去左右你，他们自然会尊重你，惧怕你，这个肯定是这样对呀，谁说也不好使，是的。你说的不对呀，观海听潮你多大年纪？我猜一猜，48、52、35。一个人，谁比谁美丽？上次跟你有幸见过一次，在哪里？说一说我们共同经历的事情。我说过我快退休了啊，酒吧，我的酒吧，是吗？我的酒吧，然后你有什么特殊的跟我经历过的事儿吗？让我想想你。因为如果说让我印象深刻的话，我都会记得。就跟你喝过酒罢了。跟我喝酒的时候，我喝多了吗？我是清醒的状态吗？主播做了3年半的酒吧。我喝多的状态应该我就是没印象了。微醺呢，我应该挺自来手的吧。我追一个比我小7岁的男生，每周或者2周都会都会和我约出来吃饭聊天。他说他不是，但是又和我聊得很热，什么意思啊？还要跟他去续啊？那你怎么认识他的呀？他说他不是啊。拍上一部剧的时候，那我不记得了。我微醺应该蛮吓人的吧？你会觉得我有一点点没有礼貌吗？他是他是医生啊。他是医生，然后你是病人，然后你追医生，是不是？你今年多大岁数了？你为什么会追他呢？就是他哪一点让你觉得说他可能是了？你追他都做了什么？
一个一个一个人，谁比谁美丽？一个一个一个人。37他30啊，然后呢？你为什么会追他呢？你说的追是怎么追？外形喜欢，然后你什么时候更新？这周差不多。叨叨睡不着了吗？叨叨在健身，然后我在等他健完身，然后去接他。怎么分辨渣男？我不认为有渣男。我觉得再渣的人都会遇到自己喜欢的人。相反的，如果说一个人对你渣，只不过就是你没那么吸引他罢了，而且这个人可能又没有直面的勇气啊。对，我觉得他可能对你渣，对别人不渣啊。说服我，但我心理疾病让我去看心理医生，不用管他们，你都33了，他们管你也是咸吃萝卜淡操心，你有你自己的生活。你觉得渣男是不够喜欢你？是的啊，我觉得没有什么渣男不渣男的。我个人会觉得说，其实大家真的就是今天我们其实也聊了，今天我们直播的时候也聊了，就是说为什么二把刀跟我在一起这件事情，很多人都会觉得说二把刀在拍戏的时候，然后对我产生感情了，然后跟那个他前任分开了，然后觉得二把刀这个行为比较渣。我其实不是这么觉得，我不是说为了二把刀去开脱一些东西，当然我也没有资格去探讨别人的一些事儿。我以一个外人的角度，我就会觉得说，二把刀之所以跟我在一起，其实他那个时候他来拍戏的时候，其实大家都不支持他，而且大家其实都不知道他其实是喜欢拍戏，因为他大学就是学的那个编导专业，所以他有机会来拍戏，其实一方面他是想为这个工作室去造势，想有一些粉丝，然后让这个工作室越来越火。另外一方面，其实他骨子里他其实就是喜欢演戏，但是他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的时候，可能身边的人不太认同，会打击他，不鼓励他。然后他来拍戏的时候，我又一直在鼓励他，可能那个时候就会有一些落差感吧，可能在剧组大家会宠着他，会鼓励他，会认同，但是他回去他就会面临着就是周遭的一些质疑声，所以他就会跟身边人会产生矛盾。我觉得这个就是主要原因，包括有的人其实也会觉得说我是因为二把刀然后才跟小大夫分手，其实不是，我跟那个小大夫是去年的2月份分手的，去年2月份分手，然后后来确实是我就出去旅游了，因为小大夫一直住在我家里嘛，然后我就出去旅游，我就散心之类的。后来回来之后，我跟小大夫的关系也有所缓解，但是也没有复合。但是其实那个时候确实也给小大夫一种状态，就是我俩就是复合的一个状态。但是后来，我来上学之后，我其实整个人的状态就完全的清醒和独立的状态了。然后这个时候，二把刀说为了我分手了。我那个时候其实跟二把刀主要在一起的缘故，不是因为我多喜欢二把刀，是我会觉得说人生真的要开始下一段感情。毕竟我跟小大夫在一起，我不能说我有多爱他，但是跟他在一起确实让我心力交瘁。就跟小大夫在一起，其实我其实哎呀，就是现在还心突突，就是所以那个时候我毅然决然的就跟那个二把刀在一起了，并不是说
向大家传说的是我是因为二把刀在一起，然后才跟那个小大夫分开的。为啥分手呢？谁呀？你说我跟小大夫为什么分手？是不是？你们问的问题是我为什么跟小大夫分手？是不是？啊，我跟小大夫分手其实很简单呢，就是我跟小大夫差了9岁。我跟小大夫差了9岁，所以我俩在日常生活当中吧，其实交流的就比较少，就是俩人吧，就是没有共同话题，但是呢，也毅然决然的就在一起了，而且那段时间也是挺幸福的。后来呢，其实就发生重大的一些转折，其实就是因为我的生意可能受到了一些影响。你们记住了，一个人，一个做生意的人，他如果说生意顺利的话，他的感情也会顺利。但如果说一个创业者，他的这个创业的这个事情不顺利的时候，他整个人他是极度没有安全感的。然后这个时候呢，我就意识到可能自己为了这段感情舍弃了好多东西，所以我就产生了质疑。但是呢，我依然跟小大夫坚持下来了，也会有一些矛盾、一些摩擦。然后那个时候也，因为你生意失败了嘛，你也期待就是说有个人就能帮你分担一些生活上的一些重担。但是他就是一个20出头的一个小孩，他有这个心思，但是他也没这个能力。他没有足够的心智去帮你解决生意上的一些困惑，他也没有一些闲钱能帮你度过生意上的难关。所以跟他在一起那个时候就产生了一些就是自己都消化不了的那种对生活的恐慌感。后来呢我俩其实就面临着要分开，那个时候我俩在一起1年的时候就要分开了。但是我那个时候因为我这人有点赌徒心理，我就觉得既然我生意失败了，我不可能把感情也丢掉，所以我就拼死守候这段感情，然后也在自己没钱的情况下给他买了一个车的一个首付。但是随即呢，就是俩人因为你没钱了呀，然后俩人生活就是特别少的那个开销也会成为压死你生活的一个稻草。所以就是在一起之后，就是总因为钱规划呀，然后未来呀，所有一些分歧。小大夫是那种脾气特别好的人，他可能我有一些情绪的时候，小大夫是那种吸收掉的。但是呢，其实我也意识到自己的情绪可能有问题，我就在规划2个人未来的发展和生活。但是小大夫他是一个小朋友，他没有太强的责任心和事业心。他所谓的爱情就是2个人相爱，但是他涉及不到生活的一些东西。所以我们因为感情和生活的问题，就是俩人总聊不到一起去，然后就面临着分歧。比如说最简单的例子就是那个时候没钱了，其实按照我这个年龄段的人就是可能30多岁的年龄段的人可能就没钱了，那大家节省一点，或者说大家一起努力赚钱就好了。但你跟年纪小的人在一起，你就会发现没钱了，在他们心里就是没钱了，相爱就好。但是没钱了怎么能相爱呢？怎么能就是这段感情相安无事呢？所以小孩子是没钱了，他就觉得说只要有吃的就好，就是他是完完全全分享和感受不到你的那个恐慌，他也没有办法跟你一起去承担这些东西。所以我在规划我们2个人的事情的时候，他真的我觉得他很努力的在去想跟我一起去完成这件事情，但是他毅力也不够，然后觉悟也不够，反正就是他就逐渐的
跟你规划的东西就放弃，就是他放弃掉了，然后就是两个人越过越糟，越过越糟，然后最后到了那种就是要分手的一个地步，然后他说为了生活努力，但是没分手之后，然后他还是没有努力，问题还是没有解决，就是到最后这是一个恶性循环的一个问题。每次我都会觉得说两个人生活方向不同，但是呢，我每次提分手，他就不同意分手，所以就导致了分不了，分不了，就一直在消耗内循环，所以就到最后就会觉得说，那还是要分手的，对，还是要分手，就是我到现在我都会觉得年龄小的对象其实是一个特别美好的一个事情，就是我到现在，如果我有能力的话，我还是愿意选择跟年纪小的人在一起，跟他们在一起真的会很幸福。但是呢，如果一个人没能力的时候，如果你也需要有人帮你扛事情，需要别人去关心你，你就不应该找年纪小的。就是我跟小大夫一直都没有交流，我俩在一起不说话的，我俩在一起就不说话的，所以就是到最后就是，哎呀，越来越远，越来越远，就消耗的特别痛苦。那个时候我也舍不得分开，但是我就觉得说，俩人再这么在一起的话，我把他也惯完了，我自己也啥也不是了，我得想办法我往出走一走，我想去上学了，能明白吗？你看那个时候就面临着我要来北京上学，我想考北电，我想考北电的那个电影学院之类的，但是那个时候我已经没钱了，我来这边上学我都是把车卖了我才来上的学，这个时候他要是跟我来北京的话，我又养不起他，我又是个学生。所以就是综合规划来讲的话，他留在惠州更合适，然后我也帮他处理了一些事情，就觉得说，就这样分了就好了，就这么个缘故。到现在我都觉得，如果说有钱的话，我们之间可能还会再有个2年、3年、5年、8年都有可能，但是真的我的能力有限，我觉得，就我觉得我的能力有限。他搬出去了没有啊？不需要他搬出去，他就在那住就好了。人不断的学习过程，年轻人他没有这个意识，就年轻人是没有这个意识的，年轻人可能就会觉得说，人生，好像你再努力，其实你也改变不了什么，索性就是让生活当中有一点点甜，他们会这么想吧，你可以引导他，我引导他2年了，我失败了呀，然后最后可能一直关注我们这段感情的都会觉得我爹味重，我引导2年我失败了。什么时候更新啊？更新就是那个下周吧，差不多。我们电脑坏了，要买新电脑剪片的。他一直在支持你贴补啊，那你蛮幸福的，年纪小，我觉得现在就是年轻人的思想就是很简单，就是你再努力，其实你也拼不过别人，你索性让自己生活变得精彩一点，让自己的生活变得没那么苦一点，就是先走一步看一步吧。年轻人是这种想法，大多数年轻人都是这种想法，能明白不？就我觉得现在年轻人就不像我们就是我们就是就可能我这辈儿可能就觉得说我不服，
我觉得我挺优秀的，我觉得我比一般人优秀，然后我就要去做一些事情，我就不靠任何人，我要做一些事情啊。现在年轻人不是，现在年轻人就是顺势而为，就是对，顺势而为，他不像我们啊。对，没有十全十美的，是这样。我是觉得我跟二把刀在一起，你知道，二把刀他有一个什么特质呢？就是他有钱了，他会说走，咱们吃顿好的吧。但如果说我说，哎呀，咱们那个还用钱呢，他说也行，那咱们随便吃点吧。就是二把刀是怎么整都行，你知道吧？哎，这一点我真的就觉得说，没钱的时候他能跟我吃苦，有钱的时候他能跟我就是花的也特别开心，有商有量的那种感觉啊。柳下惠是什么意思？柳下惠是因为，这个原因主要就是因为二把刀他，二把刀是一个那方面生活是一个特别没情趣的人，他就会经常就是跟我说想那个了，然后也没有什么前面的一些情绪的一些那个过场，他就直接那啥，然后我就没有太多的兴致，所以呢，就是每次他跟我说想那啥的时候，我都无动于衷。所以就是这就导致了，就是他跟我说，他说你就像柳下惠一样。我说什么是柳下惠？他说柳下惠坐怀不乱。对，柳下惠坐怀不乱，谁受他受，所以就是我就叫柳下惠了。他今天给他发了一个小码，我做生意是要这样的啊。叨叨是没啥心机的，他有他的心机啊。我觉得你们看人吧，不能看太单一，人都是复杂的啊，人都是复杂的。你不要觉得说一个人他看着没什么心思，挺单纯的，人不是你们想象那么简单的，任何一个人都不简单。人其实他是非常复杂的。跟他在一起4年了，没有买过什么东西。我一跟他提，他叫什么如果说有一个人不给你买东西的话，我觉得很简单的一个道理就是，他吃定你了，他不需要去哄你了，他也不在乎你生不生气，就是，其实我觉得这个问题主要是在你身上。因为你不是一个特别要的人，你一开始你就没有养成这个习惯，你给他的感觉就是你很好，脾气很好，很好搞定的人，所以他就会忽略你的情绪。我说实在，你现在去要的话，其实显得你不太懂事儿了，显得你不太懂事儿了。我就觉得说，要不你改变你自己，要不就跟他分，如果说你还是想要的话，你就分，因为我不是鼓励大家去分手，但是我绝对的是告诉大家一点，就是说人生，有很多可能性，不是说就是非他不可，不是，不给你送东西的人，其实也不一定说是不爱你了。我觉得是你们相处的关系，其实让他找到规律了，他可能没有那么在意你的喜怒哀乐了，这个不一定是不爱了，就是因为我觉得真的是，就是你俩相处的方式固定了。
对。我想吃照烧鸡腿堡，行。但他给他之前他前任送过贵重的东西，所以啊，就是你俩相处的方式出了问题，不是他对每一人都是这样，能明白不？就是你俩相处出现了问题。你就像我跟二把刀和跟那个小大夫其实是不一样的。小大夫可能我提起来这个人，可能他跟我在一起虽然2年了，但我一提起他，我都会觉得，哎呀，害怕。我想起来跟他相处的那种方式，我会觉得说，就是特别难受，就是我跟他在一起，我就无能为力。但是我跟二把刀在一起，我会觉得说很舒服。我在二把刀面前，我可以做我自己，然后也可以想说什么就说什么，跟他可以交流很多东西。我跟小大夫就是有些东西交流不了，所以每一任其实是不一样的。你看我跟小大夫在一起2年，我自认为我很爱我不能说很爱我觉得我挺爱小大夫的。但是跟小大夫在一起的时候，我还是会跟别人就是聊聊天之类的。但是我跟二把刀在一起，我们刚在一起的时候我就不聊天了，能明白不？就是你们想一想，就是其实我按照我自己的心理的话，如果说这2段感情，一个2年的感情和一段5个月的感情，可能还是这个2年的感情给我的印象会更深一点。但是我跟小大夫哪怕2年了，但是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我依然会跟别人聊天不是因为我不爱小大夫，是因为我俩相处的方式，他就不会阻止我去聊天，而且在跟那段关系里边，小大夫也不敢管我，所以我就自然而然的去跟别人聊天了。但是跟二把刀在一起，其实我也不是怕二把刀，是二把刀主动提出这个要求，就是说，你跟我在一起，你不能聊着别人，你不要去聊天啊，你那些人你都如果有聊骚你的，或者说你跟别人聊骚的，我会把删掉。就是这样，就是你们的相处方式是这样啊。是没话题吗？我跟小大夫是完全没有话题的。比如说今天我们看一场电影，看了标人，我出来以后我会跟二把刀说很多很多，因为二把刀本身他也喜欢拍电影，然后他又是做编导的，所以我们会有共同话题。二把刀能跟我有商有量去一起分析。但我跟小大夫在一起，小大夫不说话的，就是我跟他讲，他说不出来什么，因为他不懂，他也不关注这些东西啊。现在他帮我投资一个店，我是管店，给我发工资，但是店里的钱都是他到他那儿，他说不是我，他就说不是我就不会开这个店。这你现在有点给别人打工的感觉。就是虽然说你俩是合伙人，然后你到最后就是说白了你也没有股份，然后就是给你工资，其实到最后可能你就是被踢开的人啊。因为我觉得是什么呢？就是如果说你俩来接你，好的。因为我觉得如果说他真的喜欢你的话啊，他真的喜欢你的话，他可能会给你点股份之类的。其实股份这个东西吧，其实你也赚不了什么钱，但是起码就是让你会踏实嘛。啊，他其实就是对呀。可能会
冒昧的问一下，你真的34岁吗？我35岁，你对象比我年轻，这个有什么好比的呢？对呀，这个没什么好比的呀，人和人的面相不一样啊。为什么拿我和你对象比呢？我们又不是同一类人。他爱你啊，我觉得也是爱呀，我就没说就是不爱呀，但是我觉得你心里是有需求的。身份的认同和就是这个物质上的一些，就是那个归属感。其实我觉得你要说明白吧，但我还是觉得你的问题比较大一些，因为我觉得，会叫的孩子有奶吃嘛，会哭的孩子有奶吃，你就是，就是一开始就没有掌握主动权。芝麻3打算什么时候拍？我不拍芝麻3，芝麻3没啥拍的了。听起来很舒服的感觉，我让你舒服吗？还会做音乐吗？会呀，音乐不太费钱，但是，哎呀，短剧很费钱。我开车我就那个对着外边的景色，我接到那个2把刀，然后让2把刀播。直播不能对着自己。哎呀，这车位啊，真的好窄呀。你们先看那个窗外的风景啊！哎呀妈，这小位置，北京，请吩咐。去公司。好的，导航去公司。为您找到3条路线，选择第几个？第一个。出发，全程3公里，大约需要9分钟，前方右转。250米后，在红绿灯路口掉头。即将在红绿灯路口掉头。等一会儿让我把刀播啊，忍一忍，先看看惠阳的夜景。掉头。就就是那个，我边开车边跟大家聊这个事情啊。我觉得其实所有的关系，你不要去跟别人的关系去做对比。就比如说孩子，比如说你的父母会抱怨，会跟别人说我家孩子可能不太懂事啊，或者说学习上可能不太那个听话呀，或者说就是跟其他孩子比不如其他孩子聪明啊。其实我觉得这些东西啊，主要原因就在于抱怨的这个人，不是说这个抱怨能
就是影响了这个孩子的发展。其实是什么呢？就是你在抱怨这个事情的时候，你其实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你抱怨的这个人一开始没有打好这个底儿。比如说孩子的教育问题，或者说孩子学习方式的问题，这些东西其实都是你自己没有解决好。包括感情里也是这样，如果你的对象拿你不太重视你，主要原因也是因为你这个问题，就是可能你一开始你就是一个比较随和，或者说就他说什么就是什么的一个状态，所以他不会在意你的感受。所以这些东西吧，你别拿这个别的感情去做比较，其实你知道问题所在的话，你就去解决这个问题就好了，不要听别人怎么说，因为你俩相处的方式，你俩的细节其实就是你俩自己知道啊。可能如果说就是那个就是说做生意那个人啊，他过来他也跟我吐苦水的话，我可能又听到另外的版本。其实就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你们相处方式就决定了他是这个做法和态度啊。所以就不用抱怨，就是说如果说你对象怎么样，我是那种我基本上不太抱怨的，我只要觉得对方可能有问题的话，我能解决就解决，解决不了我就分手的人。我是这种人，我就觉得说如果我发现对方有问题的话，那我能去改变他我就去改变他，如果改变不了他，我忍不了的话，那我就分手。我不会去太纠结这个事情，因为两个人如果说出了问题，其实已经是形成的问题，而且是解决不了的问题。所以我分手的频率会比较高，我就是不愿意去，我怕麻烦，我觉得让别人去改变这个事儿本身就是一个非常扫兴的事儿，人家完完全全可以做自己。如果说你又讨了没趣，然后又让他也不愉快，让自己也不愉快，直接分开就好了呀。我是这样的人，我觉得特别是有一些人他屡教不改，他比如说他就是爱出轨，你不用再去让他改了，你不要觉得说这段感情可以去通过修补，然后让这段感情能够延续下去。出轨的人他不想改，那你怎么能让他改呢？250米后绕环岛直行，进入人民四路。他就是不改呀。绕环岛直行，进入人民四路。索性分手啊！不要把自己逼得像疯子一样，然后天天歇斯底里的去逼别人，到最后人家还会觉得你跟个神经病一样，你连最起码的体面，你最起码的尊重你都做不到。就是还是要清醒的去看待两个人的关系。而且我觉得就是这个做生意的这个人，你天天给人当那个店长啊、管理人员啊，其实从某种意义上你也被驯化了，其实你也有点离不开现在的生活。如果你有勇气的话，你应该早就做好准备，早就离开了。其实你就像那种家暴的妇女一样，你可能知道就是家暴是一件不好的事儿，你也就是反感这种生活，但是你已经离不开了，你去接受这个生活了。有很多被家暴的妇女，其实她们都知道家暴是不对的，但是她们就离不开她们老婆，因为她老公，因为她离开了，她没办法生活，她习惯了这种方式了，她习惯了她的家庭，习惯了她的那个床，习惯了她这个周围的邻居，习惯了她每天买菜做饭的地方，他就被驯化了。这个是蛮可怕的。有一些人就是明知道感情其实已经变样了，但是他们不敢去迈出一步，他们就觉得说，哎呀，这么多年感情说分就分了，可惜了，
再也找不到更好的人了之类的，就会给自己一些劝阻，自己会劝自己。我觉得这样的人就是你怎么劝他也不会醒的，因为他自己给自己设立了。本身大家都是通讯录，然后通讯录的这个思想啊，还有这个就是那个生活呀，其实就比直男要清醒一些，要比他们要独特一点。为什么把自己搞得像个直男直女的生活那种？哎呀，为了孩子分不开了，怎么样的啊？忍一忍吧。我觉得这种思想就完全没必要。你就是个通讯录，过红绿灯后，你就是跟别人生活就不一样。干嘛把自己变得这么庸俗呢？想自己做什么事就做呗，只要大家有赚钱的能力，到什么时候大家都有一个独立生活的一个能力，我觉得这很重要啊。无论说你现在跟你对象有多好的关系，但如果说你对象一直发展自己不发展你的话，这个其实就是有问题啊。如果你对象只发展自己不发展你的话，对你没有规划，对你没有那种就是事业上的一些提醒或者说提携的话，这段感情可能就有问题了。他就没有为你设想一些东西。其实这个时候我们不能去埋怨自己的对象，相反的是我们要自己长个心眼儿，也要发展自己啊，不能什么事都等着别人为你做呀。左转。这一点我觉得我做的比较好，我希望我每一任都能就是努力的生活，然后帮他们铺路，然后希望他们也变得有钱，希望他们也有房子有车。这一点我觉得我是特别好的情侣。哎妈，走错了，老婆，你再等一等吧，我走错了，走错路了，老婆。已接好，100米后右转，新路线途经云兴大道。老婆，我走错了呀。随后150米右转。150米后右转。在这块叭叭的给别人上课，我走错了呀。右转，随后250米右转。右转，这儿右转。250米后，在道路尽头右转。叭叭的给人上课吧，走错了，媳妇接不着。即将在道路尽头右转，随后右转。右转，随后在道路尽头右转。100米后，在道路尽头右转。即将在道路尽头右转，随后左转。右转，随后在下个红绿灯路口左转。哎呀，这路一会儿右转一会儿左转。100米后，在红绿灯路口左转。左转。350米后右转，前方红绿灯请直行。哇，这只小狗
过红绿灯后，在下个路口右转。还右转？啊，即将右转，随后立即左转。右转，随后立即左转。哎呀，人多吗？就仨人，算上我。请编好，已重新规划路线，新路线途经云新大道。北京450米后，在红绿灯路口掉头。北京。我在。退出导航。好的，为你结束导航。开始导航。请说目的地。瞎呀，目的地，我他妈都给你打出来了。智障。吼啥吼？左转。吼啷个吼？我给他打出来，他问我说那个请输入目的地。退一下。好嘞。今天练了啥？练了三头跟胸。啊，练的时候我都快困死了。那今天，明天吧。皆大欢喜。你就等着呢，是不是？不是，我怕你累。那我又不用动，我不累，那你来吧，今天晚上也行。不行，还是就是哎呀，身体要紧。哎呀，蚊子。给图图特意练的胸吗？不是，图图不喜欢那么大的肌肉。我喜欢稍微有一点的。图图喜欢搏击。不是搏击，自由搏击。左转。回去咱俩看《封神》啊。我快困死了，我吃完饭就想睡了。你不爱我了？回去都4点了，要吃完饭。我不是电影情侣，必须得多阅片儿。我之前跟你阅片的耐心全被你的恐怖片给消耗光了。我们要武王伐纣。哪吒。之前图图说啊，我这个电影学院，人家老师让我阅片，咱这些片咱就一起看好不好？我说好。然后呢，图图就开始看恐怖片，各种恐怖片。我说你们老师就给你个恐怖片清单了，我就说你看这恐怖片能学到啥呀？那我以后就当恐怖片导演呢。那你拍过恐怖片吗？剑走偏锋啊。现在你说恐怖片，你能想到谁？就一个温子仁。恐怖片我想到林正英。太老了。我也学过电影，人家那电影课必修的那些片儿里边哪有恐怖片啊？有啊，恐怖游轮。你给我看过恐怖游轮吗？你看的都是啥呀？我给你看的古宅心慌慌。那能学到是个啥？看那个电影吞撒娇啊。以后第一个想到百里屠夫。祝他成功吧。蟒蛇之灾。还看了《釜山行》。咱俩看了好多，还看了那啥。对啊，全是恐怖片啊。还看了那个啥呢？还看过那个就是 B-box 那个叫啥？昆池岩。昆池岩。全是恐怖片。600米后，在第2个红绿灯左转，前方红绿灯请直行。他说跟他一起看电影都是老师推荐的，我以为会看什么
水星物语，什么海上钢琴师，海上钢琴师我真的是不感受，我感受不到。什么绿皮书，我以为是这种片子。绿皮书真的很俗，好吧？就你看那些恐怖片不过俗红绿灯后，这海上钢琴师我都真的我再下个红绿灯左转感受不到它的精妙，我看完以后我就特别糟心。他为什么不下船呢？他想表达什么呀？他下船又会怎么样呢？那你看过《调音师》没有？恐怖片儿，短片儿。那个瞎子啊，看过呀。你觉得拍的好吗？好。这你竟然就会觉得拍的好，我还以为你会觉得拍的不好嘞。那你说那瞎子死了吗？忘了结局了，但是我觉得《海上钢琴师》让我会觉得又臭又长。但是你还知道它是个艺术片儿，然后你还逼自己看下去，但是就是 get 不到它的艺术传达的是什么。刚才看了看图图几年前的微博，感觉时间过得真是好快。图图现在都不上微博了。我之前，哎呀，过红绿灯后，再下个红绿灯左转。密码找不着。我后来不找到了？找到了，现在也不想玩了。我现在微博也上的少了，我以前经常发微博。即将在红绿灯路口。你们这去吃夜宵吗？我们又回酒店了。图图来接我，我刚健身去了。左转。我去年看的印象最深的电影是《机器人之梦》。我去年看的印象最深的就是昆池岩，太吓人了。我觉得今年让我印象最深的，一定有这个标人。哎，标人我觉得一般吧，8.2、8.4，不是我爱的类型。我喜欢看喜剧片，这个他笑也不搞笑，笑点有点不搞笑，我觉得。那你觉得李焕英好笑吗？好笑。你觉得高级吗？高级吗？就有的人会觉得李焕英真的是卖情怀什么的。继续行驶。高级吗？我倒不记得了，反正我觉得好笑。我也觉得好笑。我就喜欢看搞笑的片。热辣滚烫，你觉得好笑吗？热辣滚烫不好笑。什么审美啊你？审美高忽低呀。哦，跟你喜欢一样，就是审美高。都是一个导演拍出来，而且热辣滚烫更用心，好吧？那你觉得那个什么《夏洛特烦恼》好笑吗？好笑啊。西红柿首富呢？不好笑。什么审美呀？你这是？是首富，你就是那个女主一在那块，我都不想看。你是对人家演员有偏见？不是有偏见，他就不是演喜剧的人呢，他干嘛要霸这个女主啊？你就让马丽演就好了呀，你非得你抢上去，就非得资本运作一下。马丽她可能没有那种少女感。不是，一开始定的就是马丽，就是被资本换去了。啊？资本换那个女演员，那女演员也不是什么流量小生吧？那个女的那几年很火的，演那个什么《我的少男少女》吧？她不是一个老演员了吗？我记得是她的脸很眼熟啊，看起来。她是演那个什么《我的少男少女》才火的，然后是那个跟那个王大陆一起火的。请注意，终点附近有违停抓拍。徐峥的电影也不错。已为你徐峥我喜欢港囧、泰囧。点击前往。即将在红绿灯路口右转，我不喜欢那个妈囧。啊，徐峥的妈囧，我是看了，完全是看的徐峥的脸，全程看，注意他的脸。右转，随后150米右转。我觉得他那个发型很好看，很适合他。我就喜欢猪，不喜欢猪，喜欢猪，你让我觉得恶心。那个造型的徐峥，我觉得好看。我不知道人是不是徐峥演的，忘记了，是徐峥演的。右转，进入小路。羞羞的铁拳，羞羞的铁拳也还行吧，就是搞笑到达目的地附近，本次导航。羞羞铁拳设定有点太俗了，哎，这俗不俗，反正主要就是一般。反正我觉得马丽要演女汉子的话，有点疲劳了。
叨叨喜欢徐峥，我只是特定喜欢他那个造型的徐峥，并不是喜欢他这个演员。这个车停的呀。疯狂的石头，我看了个开头就看不下去。对，疯狂石头我也没 get 到，就是看不下去，不知道为啥。我不知道他哪儿成功。这车怎么这么停的呀？这人出不去咋整啊？这能停吗？啥车呀？北京40，我老公给我买的。我以后也是有车的人了。疯狂的石头看太脏了，都没看进去。反正看开头我就不想看了，我反正就没看了。不好停啊！黄渤的好多片子看起来都挺脏的，我记得他黄渤不好笑他演过一个跟一头牛啊，然后斗牛在村里还是在哪儿，反正有个那个片子，斗牛，我是看不闫妮儿我看不太懂那个片子，我这演的什么啊？那不是搞笑片吧？我没说是搞笑片，就是我觉得我看不太懂那个片子。就这样吧。哎，他走了。北京40是的。这姐姐能出去吗？让子弹飞那个也挺好玩的，让子弹飞我也觉得好看。我第一次看我就觉得那个是我那一年看过的最好看的电影。那我可听他的位置了。我第一次看那个片子的时候，我说我操，我说姜文也太他妈帅了吧！感觉剧里大把刀是不是脸更圆一点？其实我的脸一直是这个样子，只不过角度不一样，就看起来就不一样。那我就要这个位置了。这个杀手不太冷静。哎呦，没看过这个片子，但是我知道这个杀手不太冷。那个片子我也觉得看不下去，跟《阿甘正传》一样，《阿甘正传》大家都觉得很好看的片子，太冷静挺好看，但是我就看不下去那个片子。图图平时爱唱歌吗？他爱听歌，也爱唱歌，他也爱唱歌。I'm a singer。好多抗日剧里男人都好看，可是我看不下去战争片，我也看不下去战争片儿。只要跟战争相关的题材，我都觉得我都看不下去，真的。是不是忘熄火了？是不是忘熄火了？刚才。很喜欢图图唱歌，感觉很走心。图图唱歌是有自己的心得的，给拿着播吧。老婆，咱们下吧。下吧，我快送外卖过去。拜拜。拜拜，开心每一天。祝大家开心每一天。